嗨，大家好啊，我是健子。粉丝宝宝点播了一只蚂蚱。小时候你捉过蚂蚱吗？蚂蚱是蝗虫的俗称，蝗虫喜欢吃农作物的叶子，所以它是害虫。不过据说营养价值很高。好吧，那还是回归我们的教程。底盘用灰色，再拿出2种绿色，分别做身体、头部和翅膀。加上触须，玩棒按压出眼窝，加上眼球，画出嘴巴和翅膀的细节。接下来我们来做腿。它会弹起来是因为它有一双强有力的后腿，记得先装里面的再装外面的，最后画出一点细节就差不多了。你们都学会了吗？欢迎大家交作业哦，有不清楚的评论区也可以告诉我，觉得还不错的小伙伴请给我点个赞，加个关注吧。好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